食火鸡杀人鸟，脚上长着匕首的鹤驼，一击甚至能踢穿钢板。说鹤驼能踢穿钢板，绝不是空穴来风。曾经就有人做过实验，拿来了一块5毫米厚的钢板，而故意激怒鹤驼，在鹤驼的不断踢击之下，很快就被戳了一个大洞出来。作为丧失飞行能力的鸟类，鹤驼的腿部肌肉非常发达，除了跑得快之外，鹤驼甚至能跳到1.5米之高。再加上鹤驼的脚上有非常多的尖利的爪子，能够帮助它们进一步增加威力，以及那70多公斤的体重，这一脚下来就能让你真切的体会到什么叫肉弹冲击。从发现到现在，鹤驼造成足足150多人都丧生在它的利爪之下。其实鹤驼的脾气并不暴躁，大部分都是因为不当投喂引起的。最近的一次伤人是2019年在佛罗里达，一名养殖者因为跌倒后惊吓到了鹤驼，最终惨死在鹤驼的脚下。并且有意思的是，鹤驼还会主动攻击狗子，记录在案的35起冲突事件里面，重伤狗子的多达22起。也许是因为殖民者带来的狗子给他们留下了非常不好的印象，这才会主动袭击狗子的。鹤驼除了一双大脚以外，它们的繁殖也非常的有意思。一般看到的蛋都是尽可能的呈现和周边相近的颜色，但鹤驼的蛋却呈现鲜绿色。